霍英东眼前望出去的是著名的历史遗迹虎门要塞。150年前，一个民族就是从这里开始了艰难的复兴之路。在他看来，这是历史无言的遗嘱。面向零丁洋的这门锈迹斑斑的铁炮，要说的或许只有一句话：天下兴亡，匹夫有责。而离此不远的那个地方，就是霍英东的家乡番禺。他这个地方2000年来都没有建过一个桥，后来我们建一个桥以后，整个番禺后来就自己懂得以桥、洋桥一路两路，就建咗200多个桥了。整个广东建的差不多1万个桥。您现在还经常回番禺去吗？经常每个星期都去。在那儿现在还有祖屋什么吗？番禺我们学校没有房子了，过去说小人回家，大人就回乡。现在乡已经变成一个城市了，所以整个国家每个地方都是我们的家了。